5月4日，美国国家地理杂志网站刊登报道称，美国顶级传染病专家、国家卫生研究院下属国家过敏症和传染病研究所所长安东尼·福奇在接受美国国家地理采访时表示，没有科学证据证明新冠病毒是由中国实验室人为制造的。同时，福奇也否认了有人在野外发现病毒，将病毒带回实验室，然后又从实验室泄露的说法，并称这种说法本身也意味着病毒一开始就是在野外的。福奇表示，如果观察病毒在蝙蝠体内的进化，会发现目前的情况非常倾向于表明，这种病毒不是人为制造或故意操纵的，病毒的变异是自然进化的方式。福奇还说，许多研究进化的生物学家都已说过，该病毒随着时间的推移逐步进化的一切强有力地表明，病毒在自然中进化，然后跨越物种传播。福奇此次在接受美国国家地理采访时还强调，他不认为新冠病毒会消失，而是会一直存在。福奇认为，美国应该把重点放在加强国家的医疗保健系统上，确保医院病床、呼吸机和医护人员防护设备的供应，以及有需要的人能做上相关检测。他最担心的是，如果美国到夏天还不能降低感染率，那么美国可能将在今年秋冬季经受第二波疫情的考验。他还强调当前继续保持社交距离的重要性。采访中，福奇还驳斥了政客和专家近期的激烈讨论，并将这种讨论对话称为循环论证。早在4月18日，福奇曾就所谓新冠病毒来自中国实验室的阴谋论作出反驳，否定了这一毫无根据的谬论，认为病毒是从动物传染给人类的。针对美国总统特朗普和美国国务卿蓬佩奥声称新冠病毒来自武汉病毒研究所，世卫组织官员4日予以驳斥，表示所有信息均表明病毒来源于自然界，美国应拿出质疑证据。